呀，孩子们别着急，我们很快就来救你们。不要担心啊！怎么办啊？这次感觉好难啊，但是没关系，有我们在呢，不用你们操心。谁先上啊？啊？怎么是我呀？好吧，我先上就我先上。变成长脖子狗了！哎呀，脖子变得这么长，我真的能够闯关成功吗？这样给我增加难度了呀！我抱着然后过去，太好了，再抱一次，哈哈！你看，这不就过来了吧？所以啊，有的时候还要动动我的小脑瓜子，想出一些聪明的点子来嘛。来，掉一块蓝色的板，让我来试试吧。赌一把。我选择这个，试试看我的运气。哇，我的运气不错嘛！走，太好了，嘿嘿，走喽。这个要当心啊！我直接滑过来了，不错嘛，我的运气可以呀，哈哈，我的脖子回来了，哈哈，我选择这个吧。来，就你了，打开这个锁，开了，太好了，得救了！走吧，跟我离开这里。下一个就你们两个一起上吧。好啊，那我们两个一起上。真的可以吗？当然可以啦，试试。看我的，我抱着过来，你也试试。哈哈，我才不需要抱着过来呢，你看我这不就我就说吧，有的时候啊，不能太过于自负了。走吧，加油！选一块，没有蓝色啦，那我就选这块粉色的吧。跟我走，把它选一个，选这个，我的运气也不错嘛，太好了，终于打开了，我现在要过去了，我来救你啦！呼呼，我来啦！小心啊！脖子变回来了，太好了，选一个钥匙，我当然是选这个颜色啦，这可是我的幸运色，好吧？哎呀，来，打开来，成了哈，把它救出来了，好耶！轮到咱们两个了，加油！知道了，让我来试试，哈哈，我的脖子变长了，这个好难啊，我直接跑过来，你怎么没过来呀？算了，不管它了。真是的，你看闪个身不就过来了吗？简单啊，继续走吧。选一块板的话，我选这个黄色的，这个是我的幸运色，哈哈。来，把它放到这个里面好了。太好了，又要闯关了。哇，不是吧？这个看起来好难啊，我们真的能够成功吗？不知道啊，应该可以吧。加油，我们一定行的。有道理，让我们来试试看吧。加油！让我看看，终点是有宝贝啊！太好啦，那我们赶紧过去吧。好啊，我看你的吧。你看我这不就过来了吗？就是我的脖子变长了，看我的跳过去，这样行了吧？这个怎么过去啊？这样踩两下吗？过来了，幸好没什么大事还要从这里跳过去，完美，哈哈，看我的这个要绕过去啊，这个可得小心一点，像这样子拐两下。好的，我上来啦，耶！看看有什么宝贝在等着我吧，快出来吧！哇，是个鸡腿，那我就不客气喽，好吃。